就在这儿挖，今天挖地三尺也要找到他。哥，出现了，出现了、啊，还不丢啊？追，嗯，来来，啊，可算出来了，好。 我来锯吧、啊，那不挺好。行行，应该差不多了，来。嗯。白三，你擦擦汗，我来吧。给。 还是年轻人有劲儿啊！煮肉吧，弟弟，翻锅倒水。嗯。苏雅弟弟，收拾一下桌子。嗯。撒一把大粒盐，盖上盖子，上去喝酒吧。嗯。啊 牛骨头煮两个小时就熟了，先喝点茶。弟弟，你不是才换的手机，怎么又买了一个？我这不是买的，是玩游戏领的。什么游戏还用手机拿？就是左下角正版《途游斗地主》，我经常玩。在直播间参加狙击主播活动，就有机会领手机和平板大奖。你看看，哇，四个炸弹还这么好吗？这是它的连炸模式，起手好拍，威力又高，轻轻松松就赢百亿金币。现在下载还送二八八新人礼包呢。这么好的事那我得赶紧下一个。 肉熟了，张桌弟弟，嗯，哎，一人一把，开始吧。 别看哥瘦，我能吃肥的呢。嗯，快吃，这味道没吃了。嗯，哥，这味道大拇指呀，那不挺好吗？多吃点。嗯，嗯，哥，感觉上来了，嗯、<laughs> 那不挺好吗？铁骨、嗯、肉就是好吃，弟弟，嗯、多吃点。 这个煮的烂糊，味道没治了。嗯，就是。蘸点韭菜花，味道更没治了。那不挺好？嗯。嗯。哥，这样吃才过瘾呢。啥话往哪边说呢，弟弟？哥煮肉差过吗？<laughs> <laughs>